滇东北方言的苗族，归为西。苗族是一个历史悠久、古老而文明的民族。在历史上，苗族经历了5次大迁徙。苗族分为4大方言，分别是川黔滇方言、滇东北方言、中部方言、东部方言。其中，川黔滇方言和滇东北方言的苗族归为西部苗族，而中部方言的苗族归为黔东苗族，东部方言的苗族则归为湘西苗族。另外，中部、东部方言的苗族在贵州铜仁、安顺、湖北恩施也有大量分布。我们都知道，苗族在早年是一个多灾多难的民族，尤其是中国的西部苗族。听老人们说，在200多年前，由于战乱和天灾，西部苗族经历了无数次的大规模迁徙。清朝晚期，中国依旧战乱不断，在贵州毕节、遵义一带地区的西部苗族又陆陆续续地往南迁徙。自改革开放以后，毛主席实现民族平等，苗族才停止迁徙，与55个民族融为一家，过上繁荣安定的生活。那么下面这幅画卷，我就给大家呈现贵州毕节、遵义、织经，其语言为川黔滇方言的西部苗族。